在这个小区特别环保啊，看这边还有这个一个小型的娱乐，哇，这边还有这个，看一下，可回收物，金属塑料，但是基本上已经是停摆了。还有自助的这个瘦什么鸡，还有这哦，这个没有停摆。请用微信扫码登录，那就体验一下这个社区有偿投放点，拿了一个瓶子，1公斤0.88毛，看一下，然后你扫码登录之后它会自动出来，看里面有没有，啥都没有，这说明这个社区基本上是没有人在用。我投递一个那个什么瓶子，它上面写的，你看清吗？0.04元，就是4分钱。然后这边可以继续投递，可以关闭，关闭舱门。看一下这个四分钱是怎么给我。本次投递0.05公斤，投递单价0.8元，本次预计获得金额0.04元。金额呢？哦，直接在小程序可以提现的。OK， 然后点退出。已退出。哦，好方便啊！直接过来投就行，不用去等着什么，因为小区也没有那个收破烂的上门，大家都是把这些东西就是扔掉了。现在不是正好是垃圾分类吗？不管是可回收的还是厨余垃圾，大家都放在垃圾桶里啊，就很少人去把这几分钱几毛钱啊收集起来投这儿。我觉得挺好的，一个塑料瓶4分钱啊，10个就是4毛，100个就是4块，哇哦，积少成多呀，也是一笔不少的收获。OK， 我现在去翻一下我的这个小程序有没有四分。这小程序里确实能看到刚才投进去的一个瓶子，而且系统那个东西会拍照，拍下来你投的什么东西，啊，直接就是反馈到这上面了，啊，然后5块钱就可以提现了。那么攒够到5块钱，我需要投100个瓶子。